古人有言：“亭台楼阁，或耸立于青山之上，一附于江河之畔，或点缀于园林之中，声落于繁华之等，似一种装饰，一分山水，亮一道风景。”那么今天我们就来看看它们究竟可以有多美。春山暖玉和风，栏杆楼阁帘笼，杨柳秋千院中，金鹰午夜，小桥流水飞红，黛玉池台空是水，印花楼阁漫斜晖，登临不息更沾衣，侧侧晴寒剪剪风，杏花飘雪小桃红，夜深斜搭秋千索，楼阁朦胧细雨中，湖光潮际后，竹气晚凉时，楼阁宜家客，家山路好诗，临堤台榭，画船楼阁，游人歌吹，十里荷花，三秋桂子，四山晴翠。中国的对称美，世上有一种美，只有中国人最懂，它便是中式对称之美。中国宫殿的极致对称，亭台楼阁的对称美，屋檐的每砖每瓦都极致讲究，寝室的床褥，房间的门窗，院子的植物，盆栽的摆放，甚至于过道、巷子，都是对称的，即使街道了也是对称的。女人佩戴的发饰步摇也要求对称美，身上衣服的盘扣也是极美的，对称的门把，看完之后是不是觉得中国美真的是美到极致？喜欢芷若文章就关注就我吧，谢谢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